还记得我们的约定，幸福的一辈子的约定。你的坏，你的好，感情未来会纯洁，未来会纯洁。为什么感情未来会纯洁呢？现在不能纯洁吗？因为我是一个在梦里决定的男人。如果能梦上一天，那我就会梦上一天。如果能梦上3天3夜，我就会梦上3天3夜。我都未知你講乜，我就係講乜。